才占了朕的便宜，这就想赖账。谁占谁便宜啊？你占朕的便宜，是你的身体先亲了朕的。我有什么能帮你的吗？当然。这是做什么？快给朕生个皇儿，好堵住他们的嘴啊。来，给朕更衣。你一天不支持我就难受是不是？是。看在你这么英俊的份上，就给你支持下吧。记得给母后请安，我才吃了。